当老公睡觉一直打鼾，我给他来点新鲜柠檬汁，看看他是什么反应。哎呦我的妈！哎，李宁，李宁，乖睡个猪一样。有人，李宁，酸不酸？哎，酸不酸？酸不酸啊？真能睡。哇哦！酸不酸？你别笑，酸不酸？作为专业的演员吗？酸不酸？我问你酸不酸？摆不了嘛。我睡，酸不酸？大头老跟我抢食呢。大头？对呀。狗啊？老跟我抢食，大头。有人。狗跟你抢食啊？啊？你是不是狗？是不是狗你？你是不是狗？是的。狗啊！哎呦我的妈！酸不酸？我问你。啊？李宁，酸不酸？我问你酸不酸呢？乖，真能睡。酸不酸？酸不酸？酸不酸？饿了。我没干嘛。我问你酸不酸？哎呦我的妈！酸不酸？酸，怎么了？酸。新不新鲜？酸死了都。新不新鲜？新不新鲜？新鲜，新鲜。新鲜啊！我今天早上才买的。新鲜啊！你告诉我酸不酸不就行了吗？新不新鲜不就行了吗？新鲜吗？新鲜吗？新鲜啊！新鲜就行。你睡觉吧哈。